我真的受不了这个媳妇了。你他妈真的傻了，真的是。这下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。怎么又来了？那好吧，放过我吧。真是太好了，终于不打呼了。你让我睡不了觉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差点把母老虎弄醒。有人。肯定是他踢的。我陪老婆，陪老婆睡觉。看来是我错怪他了。老公，老公，你快醒一下！我刚刚掉地上了。你掉地上了？还把我的脚还有手工摔疼了，你看都红了。哎呀，你怎么睡床前不好睡觉？那是不是你踢我的呀？我没踢你啊，你是做梦掉下去了？我没做梦，我就感觉我睡着睡着有人踢我。没肯定做梦吧？谁会踢你啊？大晚上的，快睡了好不好？我不睡这边，你睡这边。我等会儿一会儿去。我睡了哈。我给你枕头。